在小七跟那个闹闹出去玩一下，他老是上我手机上，我要去带他去找吃的，带他们去找吃的了。走吧，去那边地里面找吃的。那里有几个野梨，这不是野的，家种的，但是没人管它。看这两个喂鸟。把这个梨子，把它弄来喂给它吃。嘿，我操！哎呀，我想咬一口，挺甜的这里。太大了。来小块的啊！不吃吗？不喜欢吃梨，好吃吧？太大了，它不吃。龙吞鸟鸟就是好，你看，给它有啥就给它吃啥。你梨子你都不吃，真的是。太大了吗？掰小小的，掰成这么小一块，那吃不吃？小块它吃。多吃点水果，补充维生素，到时候你就长得贼亮贼亮的，出去叫母鸟也好叫，是不是？龙吞养鸟就是好，是吧？没事了，你看，喂它一点那个饲料啊，再加上点水果呀，外面去有啥水果就喂它啥水果。你看这花生熟了，到时候来过来给它弄点花生。